拆给你听，只拆懂一个商业概念。我是山姆，今天我们拆会计伦理。铁工厂的办公桌上放着一张28000的冰箱发票，老板说把它挂成厂房修缮，这样可以少缴5000多。你坐在电脑前，按几个键就能让这张发票进账。没有人站在旁边盯着，也不一定立刻出事。可是你会怎么按？心里那个想成为的人，碰上老板要你照做时，会站在哪一边？优质世界最后把问题推到这里：当那个自己跟老板的要求撞上，账要怎么记？答案就不只关于算盘了。把一笔不是真的营业支出塞进去，账面会少掉一笔税，老板会松一口气，却让记账的人把明知不对的事写成对的。这份把真实放在账面前头的自我约束，会计上谈的是会计伦理，它和第3951集的真实盈余管理要分开看。一个是公司用合法的营运决定去凑数字，一个是把假的写成真的时，记账的人心里踩不过去的线。第一，这张先不要入账。叶昭荣把发票放到键盘旁，声音压得很低。老板肖维勋刚才说得很直接，家里那台旧冰箱坏了，换一台新的。既然公司今年也做了些修缮，就一起挂进去。简月桃把发票翻到背面，又翻出桌上的工程单。这间11人的铁工厂，他每天先对进料单，再核工时，最后对供应商请款，做了9年。厂里哪台砂轮机换过零件，哪扇铁门补过焊，他不必特别背，单子会自己说话。他把发票往前推了一点，问老板：“这台冰箱要对哪一张工程单？”肖维勋愣了一下，说：“家用的就别写那么细，反正金额不大。”毕仪没有顶嘴，只把修缮科目留空，另外继承老板个人支出。月薪42000的人替老板留下了一笔他不想看见的数字。隔了3天，老板又拿着报表来问，怎么比预想多了一笔支出？简月桃把那张发票和工程单摊在一起，没有说教，只说这台冰箱没有装在厂里。要是今天替他找一个位置，下次别人看见修缮费多了，也不知道该查机器、查工程，还是查谁家厨房。肖维勋沉默了一会，把发票收回去。那5000多没有消失，只是回到原本该由谁承担的地方。这里的差别不在他会不会按会计软体，而在他有没有把公司想省和这笔到底是不是公司的分开。会计伦理成立时，记账的人可以拿凭证、工程单、付款对象一笔一笔回到真实的交易。少了这层核对，账本只剩下谁声音大就写谁的版本。那时候报表再整齐，也不再是拿来判断生意的地图。月底快结账，盯着损益表的老板尤其该做一件不太讨喜的事，把你自己花的钱、家人用的东西和公司的费用分开放。要报支就留用途、收据和谁核准。若连你都说不清楚用途，别把判断丢给会计去替你背，你是在让他做账，不是在替他考胆量。这件事表面上会多几张单，慢几分钟，换回来的是下一次银行问营运，合伙人问获利，大家能站在同一份资料上说话，连你自己也看得出来，到底是哪个案子赚钱，还是哪一笔私人的花费把数字弄花了。孩子的才艺费，照顾长辈的医药费，家里也有很小的账。帮家人管钱时，别因为反正都是一家人就含糊带过。谁先垫了多少，剩下多少，这笔钱原本要做什么，讲清楚不是不信任，而是在教孩子一件很实在的事。关系再近，事实也不用靠猜。你不需要把家里变成会计室。只是收费单和转账记录还在的时候，顺手讲明白，往后少掉的往往不是一笔钱，而是我以为你知道累积出来的委屈。准备换工作的人碰到的红线有时更早出现。面试时，若对方说收入先不要照实报，某些费用先找别的单位开，反正业界都这样，你不必当场背罚条。你可以问这笔交易谁负责确认，谁签合，出了问题由谁说明。对方若一直把答案推回你先做再说，那份工作要你带进去的可能不只是能力，还有一个随时能被牺牲的名字。毕仪这样做，短期看起来一点都不聪明，他没有替老板省下那5000多，还可能换来一句不会变通。可是他让工厂知道哪些数字能相信，也让自己不用每个月底猜下一笔要不要再替谁圆。不过只靠一个人的硬脾气撑不了太久。要是老板每次都把私人支出混进来，却只期待会计默默挡下来，最后离职的可能是会计，留下的还是乱账。真正重视会计伦理的公司，会把报支规则、核准权限和查核留下来，让说真话不是某个人的孤军奋战。
碰到一笔你知道放错地方的钱，先停下来，把它原本属于谁，凭什么放在这里，日后谁能解释，写在纸上再决定。这3个问题若答不直，你就知道那不是小小的方便，而是一道正在往后推的界限。但也别急着把毕乙想成天生比别人勇敢，撑住那道线，靠的是这个人的性格吗？要是一个人的性格真能决定他怎么待人，领袖是不是娘胎里就带着？下一集我们拆领导特质论，这就是会计伦理。下次你遇到有人要你把不属于公司的支出塞进账里的时候，想起今天这集就好。我是山姆，拆给你听，多懂一个概念，就多一双看世界的眼睛。